华财经台。午安，欢迎收看《坂田战法》。我们礼拜一的时候会针对某一档股票做最后一次的布局。好，我们先讲清楚，礼拜一的时候会针对某一档股票，针对最后一次的布局。你要跟，你就赶快来；你不跟，你不用把握机会，那随便你。但是我们礼拜一会做最后一次的布局动作。为什么这么说哈？我来跟大家做一个报告。台北股市大家一定会觉得这边哦，真的是好像没有量哦，意气阑珊。我跟各位讲哦，从过去的统计学，十二月行情90%上涨，其实每一次都跟着差不多，时空背景都差不多，原因也差不多，量也放不太出来。那这个地方我们先来讲，为什么我们针对这档股票做最后一次布局哦？以下我所讲的话，绝无任何虚言，啊。绝无任何的造假，如果有任何虚伪造假，悬赏5000万，你把它录起来哈。来，注意听哦，礼拜一做最后一次布局哦。这档股票叫南亚科，这档股票叫做南亚科。好，当时股价从这个地方底部开始攀升起来的时候，我跟大家讲说，我带着我的全体会员买进，我说任何人来找我，我一定让你握有这档股票。好，在发动之前。那南亚科呢，在当时我跟大家讲说，其实股票要涨，波段式的涨，有三个条件。第一个，一定要基期低。好，各位看哦，选股的一个纪律哦，第一个是不是基期低？好，第二个，一定要有题材。好，一定要有题材。所谓题材就是说，他12月6号的时候，那美光会并购华亚科，南亚科持有华亚科很多的股票，那他这个时候被美光全部并购，账面上会收入将近有200亿，那个 EPS 贡献那时候将近7块钱。好，这是它的题材。再来，低润10月报价上涨20%到25%，11月仍然持续上扬，明年第一季还要再上涨15%，这后面的题材。所以当时来找我的人，我跟你讲过说，这个股票我一定会让所有人买进。11月23号礼拜三，11月23号的礼拜三，好，我讲得非常清楚啊、哦。从这个地方41.2，这个时候买进11月23号，啊，日期、时间、分钟、秒数，第二次的布局，新进会员已经是第二次布局，好，股价开始涨，股价开始涨，我跟你讲过了，三个条件：基期低，月线当时收敛，三角收敛突破之后持续涨，到了今天再创新高，好，再创新高，那波段的股票就是这个样子。紧接着，台北股市这几天跌了121点，好，跌了121点。我跟你讲要布局这档股票，记不记得？好，我们目前为止布局了一次，好，一次买到。但是坦白说，每一次都有出手买第二次、第三次动作，我绝对没有说任何的谎哈。第二次、第三次的动作，我们都是差一毛。因为这个阶段我不喜欢去追股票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地方啊大盘量不够，我们可以低档去布局。可是到了下礼拜一，我将做最后一次布局。在波段走势来讲，我是做最后一次布局。那如果你想承接着，或者你想复制的过去南亚科的模式，你这礼拜一定要来找我，因为波段式的操作、波段式布局有它一定的所谓规矩跟纪律。那我们再讲一遍哈，再讲一遍，下礼拜一。是这所谓波段式的股票，像过去南亚科有没有？南亚科债券布局最后一次布局的时候，啊，布局的时候讲得非常清楚，波段式的操作，最后一次布局的时候，那您跟上最后一次，那我们这档股票下个礼拜一是我们这一次波段式的布局最后一次，因为我们必须要让所有的人买到，那希望你好好把握这个机会。我强调它是一个波段式股票，待会会来做介绍说明。好，台北股市现在怎么办？现在没有量怎么办？各位，你告诉我在这个地方没有量怎么办？为什么会这个样子？那看空的人是不是在这边沾沾自喜，这边看空？然后呢，做多人吓得要死，这边是不是涨不上去？你放心啊，我讲得非常清楚哦，这是一个多方的架构，没有任何的改变。给我第一件事告诉你。台北股市是一个上升轨道，多方的架构没有任何改变。
这是一个月线图，我待会会稍微简单介绍一下，这个多方的格局没有任何改变。好，如果我们今天要说这个盘要看空，我直接给大家今天一个答案，你有机会哦，你把这些东西哦，把它记起来。记起来之后呢，那有一个帮助，你就说这个盘除非出现我接下来十年的统计学那个翻空的讯号，除非出现这个讯号，那你就开始看空，或者你就开始怎么样把股票卖，手上尽量留现金。如果没有十二月急杀重挫任何拉回，你一定要偏向站在买方。这是我讲第一个观念，那接下来就要开始讲答案了啊。在台北股市这个地方，它是一个多方架构持续上扬。我先说明为什么各位看到两次台北股市站上9400，两次站上9400，可是它在这个地方却怎么样没有办法攻上去，然后在这个地方怎么样却怎么样没有办法攻上去，一直在那边晃，没有办法攻上去。为什么？各位来看啊、哦、过去这个地方是9400，这地方9400，然后呢过去9404、9523、9532、9502、9593，这个地方套的量有多少？我把它统计放大给你看。这是当时9404量能最大在这，这是当时9523量能在这，然后这是9532的量能在1004亿，9502的量能1156亿，9593量能1512亿。好，注意看哦，在过去这五大的压力点，这五大压力点的时候，量能是这个地方，是这个地方，导播照一下，量能是在这。好，请问你台北股市这几天两次上9400的时候，各位你看量是多少？到今天416亿量，预估600多亿。那请问各位，如果你是500-600亿的量，你要过这边这么大的量，你要怎么过？它当然会整理啊，这很自然现象，你千万不要去看空哦。因为从今年哦，从一月开始、二月开始、三月开始，很多人就是坚持看空哦。哇，什么今年很多黑天鹅，就坚持看空，看到现在头脑空空，头也空空，财富也空，全部都空。各位，这就是一个上升轨道趋势的多方架构，没有任何的改变。就每个人都自己吓自己。今年我跟你讲，今年很多的黑天鹅，大家都自己吓自己。然后呢，我就跟各位讲说，除非好，除非很清楚哈，你看到了这个讯号出来，待会会跟你做说明。你看到这个讯号出来，那你可以看空。没有这讯号出来，你绝对绝对不能看空，它最多只是涨多的拉回，这地方还是多方架构。好，接下来，各位你看，我做了一份统计学，这是今年2016年四大黑天鹅事件。6月23号英国脱欧，各位我让你看看6月23号台北股市在什么地方。好，我们来看6月23号下半年哈，这是六月，我们把指标移到6月哈，23号，好。这一天6月23号在8676，最高8700，他宣布英国脱欧，选举说哇糟糕了，跟大家想的不一样，英国脱欧了。来注意看哈，注意看啊，隔天台北股市就是这一波的低点，隔天台北股市哦，英国这么大利空哦，英国6月23号的英国脱欧影响的天数只有一天哦，隔天哦，隔天台北股市最低在8374，最低在8374哦，各位看哦，最低重挫300多点到8374哦，各位从此有没有低点过？从此从英国脱欧之后没有低点过了。第二个，11月18号川普当选，11月18号，大家说什么？川普当选股市会崩盘？来，你看这是十一月八号，有没有？11月8号川普当选，大家说股市会崩盘，说这个地方只要川普当选股市会崩盘。来，你看，隔天直接低点出来。大哥再隔一天强势反弹，再来整理，第四天低点出现，从此没有这波的低点了，就没有低点了。好，第三个意大利公投啊，12月4号这边意大利公投，哇，大家又说这个黑天鹅，这个所谓12月14号15号啊，12月15号意大利公投啊，12月4号，抱歉，12月4号意大利公投在这啊。好，这是12月5号，这是12月4号的意大利公投，
这天意大利公投，大家说意大利这个公投如果怎么样怎么样不得了了，这是欧洲第三大实体，然后经济怎么样，哇，那个影响更大。不管公投怎么样了哈，我们先讲一个观念，只要是利空出尽，股票市场都没事，管你是谁当选，管你投不投欧，来，隔天低点出现，再也没有低点了。各位，你看到这张表格，2014年四大天鹅黑天鹅事件，6月23号英国脱欧只有影响一天，11月8号川普当选影响4天，12月10号意大利公投影响1天，12月15号美国升息，哇，大家说升息了，资金会往美国跑，不得了了。各位，升息完之后，昨天的低点其实到目前为止你也没有再看到低的，这告诉你什么？专业性的重要。我想台北股市我一直讲得非常清楚哦，每一次台北股市在这个地方哦，我一直跟大家讲哦，下一集我会回来跟你讲，这个盘只要没有出现做头的讯号，任何急杀重挫拉回，你一定要站在买方。但是什么讯号？什么讯号？过去10年统计学什么样的状况，你要开始改变你的看法，它会成翻空的走势。那下个阶段我会回来说得很清楚。那在下个阶段回来之前，最后一次提醒所有的4年级、5年级、6年级、7年级、8年级的同学们，你要跟着我们开始布局底部起涨的股票，选股的纪律，找寻基期低的、有题材、财报佳的，请你注意波段式的股票。当时的2408的南亚科，我讲得非常清楚，因为是底部进场布局，月线是连三，所谓的三角收敛突破之后喷出向上走，这是到今天的走势。同样的，这档股票明年，这档股票明年有很多的题材，现在我们要做最后一次布局。很奇怪哦，从这波买到现在只买到全部，只买到一次，我要买两到三次，可是接下来我最后再买一次就好了，因为这几天挂单都差一毛，我不会说谎啊。如果有任何虚的造假，悬赏5000万。那接下来我们下礼拜一的时候，即所谓的一个有没有2408当时波段操作的南亚科，我们这档股票要做最后一次的布局，是底部起涨股。有机会的人利用这个周末，不管你想选股换股重新布局，记得我们这个周末线上专线24小时全面开放。你不管任何时候看到这个节目，想要提前卡位人，或是想要过去跟我们在南亚科最后一波起涨的最后一天要布局的人，当时在11月23号的日期、时间、分钟、秒数、价位，当时11月23号他在这个地方41到41.2，从此之后，南亚科夹带的月线在这个地方的所谓三角收敛，然后呢开始喷出之后，题材在后面涨到今天。一直都呈现多头，这个也是一样，月线已经呈现三角收敛，低点没过低，高点过高。各位把握最后一次布局，在礼拜一的时候我们最后一次布局。那您想要换股也好，想要选股也好，在这操作纪律坚持所谓选择积极低的、有题材的、财报佳的，那在这个阶段底部起涨股，诚挚邀约你下礼拜我们做最后一次布局的动作，希望你跟上我们脚步。下个阶段回来我会告诉你，这是一个明确多头走势，到目前为止没有改变，是什么样的条件情况你才去改变你的一个方向。那这一份珍贵的资料，按照过去10年统计学，我觉得先提醒你准备好纸跟笔把它记起来，怎么去判读空方的开始。对于放空的人，过去很痛苦人，你把握这一次的机会，也许真的反转下来出现什么讯号，你可以做解套动作，甚至你再做一个放空动作。那对于做多的人，过去很害怕一直不敢买的人，任何拉回都一定要站在买方，除非接下来这个翻空讯号正式成立，你才可以做一个比较保守的应对。否则，把握12月作战行情跟元月效应行情的机会就在这个时刻。至于赚钱的方法要怎么做，用什么方法，来待节目中广告仔细看、仔细听。休息一会，马上回到现场。存款保险。老公，我们存款的银行有参加存款保险吗？有，最高保额为新台币300万元，包含新台币、外币存款及利息哦。300万，就是可以买这么多个甜甜圈呢。要缴多少保费啊？存款人不用缴保费啦，都买有银行在缴。你好棒哦！12月作战行情看涨。这一次您绝对不能再错过，凡是现在加入坂田战法的会员投资朋友们，
我们将赠送您坂田战法全套教材，另外加赠线上的技术教学课程，当月趋势形成的掌握，经济面、基本面、心理面、消息面，以及道氏理论、 K 线战法、艾略特波浪理论。报名咨询专线0800-299-888，0800-299-888。你有没有发现你的颈部越来越紧，越来越不舒服，导致颈部疼痛僵硬、肩背酸麻、失眠、头痛？现在只要躺在颈架松舒椎器，利用自然仰头松解原理，套上专属的头部固定带，再以手动充气微调，让颈椎自然提高，往后恢复颈椎间距，舒缓神经压力，让软组织得以松解，体积轻巧，不占空间，携带方便，随时可用，请您赶快来电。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期股双赢一把照。固德投顾就是 good。 02-2579-1155 2579-1155。哎，奶酪妹 QQ， 红豆哥香香 QQ， 香香香香配 QQ， 爱之味奶酪红豆，香 Q much much， 甜蜜的邂逅，爱之味奶酪红豆，爱之味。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期股双赢一把照。固德投顾就是 good。 02-2579-1155 2579-1155。是什么让它这么水水嫩嫩的？万丹红红豆水，浓浓红豆味，水当当好气色，让爱随时靠近。万丹红红豆水 ，I can。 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期股双赢一把照。固德投顾就是 good。 02-2579-1155 2579-1155。法务部调查局关心您，内外网路要分离，重要文书禁影印，不开启可疑邮件，不点选陌生网站，不下载不明软体，重视电脑安全，严防骇客入侵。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华财经台。欢迎再度回到坂田战法的现场。最近你只要愿意跟着我们一起来操作的投资朋友，来，这是坂田战法的首篇，好，这是坂田战法的首篇，这是坂田战法的第二集，好，这是坂田战法第二集，这是坂田战法的第三集，最新的哈。如果你最近愿意跟着我们操作投资朋友，我们将免费的把这三本教材，坂田战法三本教材全部的免费送给你，把握这个礼拜的机会。如果想让自己成为股市最大的赢家，如果想让自己对股市了解一览无遗，或是对股市非常非常的厉害了解，那这坂田战法这三本教材，它是市场上唯一所有的投资学、经济学，涵盖各种 K 线理论、各种道氏理论、费波南西系数，还有这很多的操作的这些 K 线战法，是唯一一套完整的，让你在股市当中成为最大赢家的法典也好，这个法宝也好，希望你好好把握，要免费送给你，可以跟我们线上助理人直接联络。那么在这个阶段，我刚刚讲过了哈，台北股市大方向趋势它就是明确多方格局，到目前为止没有任何改变。特别十二月操作抓重两个重点，第一个遵循外资的方向，
也就外资如果偏多，持续的大买小卖，大买小卖，只要站在多方，就是明确做多。第二件事情，在这地方要利用拉回做多。既然是作战行情，就是一定要等到跌的时候、杀的时候、类股在低的时候去做买进，你才容易成为赢家。不然，哇，这个热门股涨到今天很热，你跳进去，结果哇，它开始休息了。所以尽量把握一个区间趋势的一个转折去做买进动作，特别是买黑卖红，买低卖高，逢回做买进，这个是很重要观念。那台北股市在这个阶段当中，你看到这趋势没变，这边为什么会震荡？我也把理由讲出来很清楚给你听，因为过去今天套了太大量，以现在量能有没有动不动只有400多亿，预估一天只有600多亿，请问你怎么过高？不可能。但是那种看空的人、侥幸的人，那种所谓的啊，一想要天下大乱的人，我告诉你哦，真的不可能。为什么？这么大的利空，这么多的利空，股市的趋势告诉你走多头，你都还要逆势去做，那自找死路。在今年呢、啊，有三种人，愿意一直跟着我做多的人是最大的赢家，不敢做多人赚不到钱，去放空人一定输钱，所以一定要顺势去操作。好。那如果说好 ，OK， 你说今天都一直在这个高档的压力，会被拉回？什么样情况会拉回？这是过去十年的统计学，告诉你怎么判读台北股市拉回的符号。各位，你把这六个记起来，好，注意听哦。第一个，外资由买转卖。外资过去在台股不是一直买吗？好，接下来外资大卖，一路卖，那个绝对是翻空。好，那个绝对是翻空，因为台股外资持股比重已经高达38%到41%之间了。外资是化水会结冻啊，含水会结冻啊。这个地方外资如果整个站在卖方，一定是偏空了。这种情况你就要开始注意小心了。有股票就跟着顺趋势去走，甚至你想放空的人，那时候就可以开始准备放空。但是一定是由外资带头大卖连续的。好，第二个，当高档震荡的时候，一直释放很多的利多。却爆出了大量，在高档震荡，利多爆历史的大量，可是 K 线去收一根长黑。我举个例子好不好？当时有一档股票叫做短线上，我们用这个例子举哈，彩晶，在这一天的时候，哇，什么利多都出来了，就爆了很大量。那周转率呢？那个股票的那个最大量已经20多万张，一个股本哦，那个周转率20多万张都拿出来卖了，大股东都卖了，主力也卖了，好，那个就叫做头讯号。这个地方就是要做头讯号，高档震荡，利多爆大量，收藏黑 K， 有没有？收藏黑 K， 隔天还可以反弹哦，隔天一定会反弹，那你隔天就要站在卖方了。然后第三个，利多创新高，留长上影线爆大量，就说股价一直创新高，到那天爆了一个大利多，开高，可是开高怎么样？走到最高，可是当天收最低，全部留上影线，爆大量，这也是一个翻空的讯号。那第四个，高档震荡，利多不断，不涨反跌，哇！最近这个在高档哦，一直创新高或者想创新高，哇，好多利多、哦，一直好多利多。像过去的这个，我们举两档股票，过去一档叫做2398的宏达电，或者308大力光，在1300的时候，在3000多、4000的时候，哇，都利多出来，可是怎么样，股价不见到高，不涨反跌了。在高档震荡，利多不断，不涨反跌了，开始往下了，那个就是一个翻空讯号。然后接着呢，高档见重大的利空，出现长黑，在创新高突然爆一个很大的利空，一根长黑出现，就断定了波段的走势，空方走势要开始了。最后一个就是量价背离2到3次之后出现长黑，也就是说，这个地方台北股市一直涨，一直涨，一直涨，那个量价一直背离。到有一天的时候，高档出现一根长黑 K， 隔天以后，全部都要站在短线，全部都要偏向站在卖方了，那就是空方起来。各位，如果没有这些讯号，请你千万不要吓自己，好好的慎选股票。当台北股市在前一波的时候，记不记得，在当时10月26号9372的时候，我是不是告诉你大盘要拉回？所有人是不是跟你讲要做多？我是不是跟你讲要拉回？拉回到跌292点的这一天的时候，我第一档股票带你做3702的大连大。当时台北股市那一波跌了500多点，它从36块涨到40块，40块出头，有没有？接着跌520点的时候，我有没有带你去买嘉士达？
买进的证据在这，我有没有带你去买所谓的一个富邦金，买进的证据在这。好，我都一个一个股票带你去买，然后接着呢，我就开始跟你讲哦，这地方开始要注重是十二月份开始哦，指数空间不大，重股票轻指数，我是不是带你开始去买这档股票，叫做南亚科，告诉你这种底部起涨的，它通常都是一个波段式的股票，从所谓的月线三角收敛到股价不断创高，因为基期低，因为后面有题材，它能不断上涨。这档股票其实今天带来很多资料告诉你，明年都是它的题材。目前的股价在低档即将反转，我们星期一做本波波段股票最后一次布局的动作。想要选股，想要换股，想要低档承接的人，把握这个机会，利用这个周末电话全面开放，直接打电话进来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就跟你说啊，发票要用科技化的管理啊，我告诉你什么叫科技化的管理。从105年1月1号起，水费、电费、瓦斯费、电话费都可以开发票，这些单据上面都会有超科技的条码哦。我中奖了！我的，我没说到。十二月作战行情看涨，这一次您绝对不能再错过。凡是现在加入坂田战法的会员投资朋友们，我们将赠送您坂田战法全套教材，另外加赠线上的技术教学课程，当月趋势形成的掌握，经济面、基本面、心理面、消息面，以及道氏理论、 K 线战法、艾略特波浪理论。报名咨询专线0800-299-888，0800-299-888。家庭主妇手艺要好 ，HCG 厨房五宝一样都不能少，超强火力又节能。大火炒菜味道好，油烟一点都跑不掉。猪家唔给阿扣扣扫哦，碗盘洗好 ，My Spa 杀菌除臭卫生好。给阿猪贵哥，奶奶去洗辛苦，放轻松。早咖五 HCG， 行行拢熟悉，厨房五宝。HCG， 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期股双赢一把照。固德投顾就是 good。 02-2579-1155 2579-1155。街角面包茶，哦哦哦，那那那引爆你的畅快，雀巢柠檬茶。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期股双赢一把照。固德投顾就是 good。 02-2579-1155 2579-1155。夏恩英语100%外师授课，英语听说读写 no problem。 夏恩让孩子与世界更接近，全国分校招生中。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。